我虽然是个牛仔，整天只会喝着牛奶。大家好，我们是娘怕酒吧。今天要介绍的是我们住的民宿。走。你的屁股好大。大家好，来打个招呼。Hello。来，我们先来介绍房间。1楼的房间可以住到6个人。走吧，我们去2楼。哎呀，你在跳，木头坏掉啦。Hello， 其实2楼房间可以住到6个人，整间可以住到12个人。晚上这里非常的凉，不需要开冷气，一切都非常的好。我们走吧，不要跳那么快，人家以为你是猴子。虽然我们是娘炮。Hello， 打个招呼吧。那我们就不要再打扰这个孤男寡女了，出去吧，走吧。